好，我是可恩，今天要来开箱的就是这一堆东西，闻到吗？给你闻到！哒哒，黑沙山 Black Shark Tree 开箱，第一款有 5G 的游戏手机。那除了手机本身之外，其实黑沙也给了我一大堆很酷的游戏配件，有这个磁吸式的这个 cable 啦，有这个游戏手柄啊，然后有这个超级无敌冷的散热背夹，还有这个单手键盘。但是这些东西最厉害的地方哦，就是它除了给黑沙手机用之外，它任何的 Android 或者是 iOS 手机都可以用。Anyway， 冷静，这些配件我们等下一个讲，来看手机吧。外形方面我都讲的是游戏手机，它的设计当然就跟别人比较不一样。黑沙三跟之前黑沙第一代、第二代一样，采用了 X 对称的设计，对称的后置三角形摄像头，还有对称的 magnet 充电口，对称的三颗 RGB 灯罩，还有对称的肌肉线条设计，整整齐齐。背部材质采用的是亮黑玻璃加磨砂玻璃缠板，不会太滑，也不会太粗糙。最美的还是这个 RGB 灯罩，可以在系统随便换别的颜色。手机上方保留了 3.5mm 的耳机孔。最值得一提的就是黑沙三是真的很有分量，222g 简直就是半斤了喂喂！不要看我拿到好像很轻松，姐姐是有练过的 OK。屏幕正面没有挖孔，没有刘海，没有水滴， 6.67 寸 AMOLED 屏幕，支持 90Hz 的刷新率。在玩游戏刷 Facebook IG 的时候呢，可以运行满帧 90Hz， 不要的时候也可以选择关掉啦。机身边框的棱角有点点锐利，不熟。单手握着，基本上女生的手是握不住的啦。双扬声器在屏幕上下对称，打游戏的时候不会打住喇叭。这次黑沙三的屏幕用上 10B 色深 ，Delta 值少过1。其实简单来讲呢，就是屏幕颜色很精准的一致。那到底 Delta 值少过1是什么一个概念？这里我就准备了几款的旗舰机，等下会开在同一个画面，你们帮我看一下还有什么差别哦喂。再看下去其实你看不出什么差别的啦，除非你拿到很钱很仔细的去研究啦，反正就是一句话，大家都是旗舰，大家都优秀优秀优秀。另外黑沙三还有一个功能叫做 ND Flicker 防闪烁功能，打开了之后即使在低光的情况下也可以防止闪光，保护眼睛，长时间打游戏对眼睛都会好一点啦。值得一提的就是黑沙三买来的时候就粘好了 Screen Protector， 不愧是游戏手机，贴膜的使用程度真的不错哦。小缺点就是它的 power button 跟 volume button 做的有一点伤。你看就是那么巧，我单手一握一摸就 miss 掉这些 button。 游戏手机的秘密武器，第一，如果讲一台普通手机跟黑沙三游戏手机最大的差别在哪里，就是这一个功能，屏幕压感，就是可以把屏幕分成两个派，分别影射在两个不同的按键位置上面，用力一按就会触发。拿自己来做 example 啦，把右边的屏幕影射到这个射击的 button 上面，左边的屏幕影射到开镜的 button 上面，然后就可以一边移动一边瞄准一边射击，整个 concept 就好像人家用手机射击，你用电脑射击咯，一个 mouse 瞄准然后按 mouse 射击是一样的道理的。而这次黑沙三的屏幕压感技术升级到第三代 Master Touch 3.0， 也就是说增加压力侦测数量，按下去就会更加精准。除了刺激之外，玩王者荣耀这一类型的 game 也是很有用的哦，直接用屏幕压感的方式买装备。所以就算黑沙三没有黑沙三 Pro 的两个可升降按键，但是对于我们这种 normal 玩家，压感屏幕其实就很重要的啦。第二个功能呢，就是支持 270Hz 的触控采样率。其实这个什么意思你不用管了，反正意思就是数值越高延迟率就越低，延迟率越低然后屏幕给出的反应就越快。比如说黑沙三的延迟率达到 24ms， 所以当你按射击的时候它就射击了。再看多一次，当你按下射击的时候黑沙三就比别人先射击了。所以人家常常说单单靠技术是不够的，你还要靠一台可以开挂的设备辅助。第三个呢，就是 Shark Key， 它就是在机身右侧的一个按键，一开直接进入游戏模式 Shark Space。这时候呢，手机就会 block 掉其他 app 的功能，让你一心一意专注打游戏，就算女朋友 message 啥也阻止不到你刺激的啦。这里也可以让你直接一次过连接全部配件，如果你有买的话啦。接下来呢，就讲拍照。一款游戏手机，其实我也没有多大的 expectation 的啦。就好像你是一个 accountant， 叫你去当歌手，我也没有 expect 你唱得好像邓紫棋这样的嘛，对不对？但是黑沙三这三颗镜头拍出来意外的不错哦。白天的情况，黑沙三没有问题，色彩表现 pass。细节和质感方面也没有问题 ，pass。
夜晚拍照的话，黑沙沙显一般，在光线比较亮的地方拍出来还算中规中矩，但在光线比较暗的地方就很明显有点弱啦。要比的话呢，黑沙山肯定比不上那些主打拍照的手机的啦，但是身为一款游戏手机能够拍到这样子的话呢，其实也说不上优秀，但是也不差，大家取舍一下吧。然后电池方面，身为一款游戏手机，电池是最重要的事情，因为你知道我们这种 gamer 玩游戏一玩就两三个小时的嘛，玩到一半突然没有电是一件很波动的事情来的。黑沙山的电池容量为4720毫安，在我不停的玩游戏测试中，黑沙山总共坚持了6小时40分钟，算是一个不错的成绩。但最重要的还是这个65W的超快闪充，12分钟就充到50%，38分钟就可以充到100%，可以说是除了 OPPO 手机之外，我 test 过充电速度最快的手机了。啊，充电的时候呼吸灯有一根最有反应哦。其余配置方面，黑沙山搭载的是 Snapdragon 865处理器， 8GB RAM 加 128GB RAM 的存储组合，支持 5G NSA 和 SA 双模组网，配有正面对称式立体声喇叭，运行 Joy UI 11操作系统。讲完手机，终于轮到万众期待的黑沙山配件开箱。我这里呢就收到1、2、3、4、4个配件，这些配件都不是附赠的，是要另外买的，可以去到 Shopee 找 Blackshot 官网就可以买得到了。第一个一定要讲的就是这个 Magnet 充电线，你会看到机身后面呢这边有4个洞洞，只要你把这个充电线靠近这个洞，它就会吸上去啊。这个 cable 出现的目的呢，就是给你一边充电一边玩 game 的时候，不会给 cable 挡住手，影响你发挥平时的水准。充电功率是18W 哦。经过个人测试，这个 cable 还算粘得蛮紧的啦，动来动去也没有掉，只是系上去的时候呢，要对准方向，调转的话是系不到的哦。第二个呢，就是传说中很神奇的冰封背夹 Pro， 英文叫做 Fun Cooler Pro， 哇，很可爱耶。还有点像 Pokemon 里面的道具耶。啊，孤手蒸发，这个东西神奇的地方就在于，当时黑沙山发布会上他们打开了它，过一下子它就自己结冰了。官方表示1分钟内降温14度，是的，就是给你在玩 game 的时候戴上它可以快速散热。但是我不是一个轻易相信人的人，所以我决定亲自测试一下。但因为我没有温度计啦，所以我决定牺牲我全身上下最怕冷的地方，也就是我的脸颊。哇，真的很冷嘞，吓到我！哇，这个不是散热了吧？这个叫制冷嘞喂。它的概念呢，就好像在你手机后面放了一个不会融的冰块这样子，太可怕了。但缺点还是有的，比如说对于我一个女生来讲，它的 size 是大了一点啊。那如果是男生的手呢，又好像 OK 哦。第三个呢，就是这个单手游戏键盘 Mechanical Gaming Keyboard。大家看这个东西哦，很多人可能懂，但是也有很多人可能不懂的哦。它就是一个让你光明正大开挂的东西，左边斗键盘，右边豆滑鼠，就好像在用电脑玩手游了。呜呼！第四个呢，就是黑鲨手柄第三代 Gamepad 3.0， 它这边是写 Left 左柄。来到了第三代，握起来更加舒服，每个 button 都可以自定义 set 成你要的功能。反正就是一句话，用 joystick 一定好过你直接在手机 touch screen 的啦，手指不会挡住画面，实体按键玩起游戏也比较有感觉。好了，关于黑鲨还有它的配件呢，基本上我都讲完了的啦。但要重复多一次，这个配件呢，除了黑鲨手机之外呢，其他的 Android 或者是 iPhone 手机都可以适用哦。今天的影片呢是有点长的，主要呢我是想尽可能把我知道的东西讲出来，让一些想要买或者是已经买了黑鲨三的人呢，可以了解更加多关于黑鲨三的各种功能。最后呢，黑鲨三的售价就是2799，它的颜色目前就只有一个，就是黑色。今天正式在 Shopee 上面的 Blackshot 官网独家开卖，记得是 Shopee 独家开卖，大家不要去错地方哦。黑鲨这里有东西要提醒大家，记得要买马来西亚正装 set， 要不然你在中国买回来的话呢，你的 5G 可能用不到啦，我不知道啦。好啦，今天的影片就到这里，喜欢这个影片的话，记得给个 like， 然后分享出去。我是可能，下次再见，拜拜。